今天要说的是民国相思案，这起案件被称为民国时期天津的最后一案，而且侦破这起案件的居然是一只猫。时间回到1947年，一个叫李允之的人在当地报纸上刊登了一则寻人启事，他说自己的妻子在吃完晚饭后出门坐上一辆黄包车，从此就神秘失踪，如果有人能够提供线索必有重谢。李允之的妻子叫董玉珍，董玉珍的父亲是民国时期的一名军官，在当地颇有势力，而李允之是一个商人，生意也做得风生水起，这样有钱有势的家族，家中有人失踪，自然成了当地人茶余饭后的话题。有人说那辆黄包车很可疑，董小姐很可能是被绑架了，也有人怀疑董小姐是被丈夫李允之的小三害死的，这个说法也不是没有根据。李允之确实在外面包养了一个叫施美丽的小三，施美丽是中德混血儿，性格就像大洋马一样奔放，李允之非常宠爱施美丽，这引起原配夫人董玉珍的不满，董玉珍做军官的老爹自然也很生气，就派部下狠狠地教训了这个花心的女婿。后来董玉珍的军官老爹去世，没人保护董玉珍，李允之就在外面买了一个小洋楼，和小三施美丽住在一起，然后每个月给董玉珍一笔生活费。如此看来，董玉珍失踪最高兴的应该是李允之，这样每个月还能省下一笔生活费，但是他却在报纸上刊登寻人启事，寻找董玉珍，着实让人费解。但是唯一的线索只有那辆黄包车，天津有那么多黄包车，要想找到案发当天董玉珍坐上的那辆黄包车，无异于大海捞针，所以案件迟迟没有进展。直到有一天，一个金发碧眼的外国女人神色慌张地来到警察局，她说她家里有一个奇怪的箱子，这个箱子是她的朋友暂时存放在她家的，箱子刚搬过来的时候就有一股难闻的味道，但是一开始外国女人并没有多想，只是嫌味道太臭就把箱子放到地下室。奇怪的是他家的猫却经常跑到地下室，然后爬到箱子上又抓又挠，这才引起了外国女人的注意。她打开箱子一看，里面居然是一具被肢解的女尸，吓得外国女人赶紧跑到警察局报警。警方询问外国女人是谁把箱子放到她家的，外国女人说是一个叫施美丽的女人，这个施美丽正是李允之的小三，她是中德混血儿，所以认识很多外国朋友。于是警方逮捕了李允之和施美丽，人证物证都在，二人只好交代了真相。案发当天，董玉珍来到李允之的小洋楼索要生活费，期间二人发生争吵，在施美丽的怂恿下，李允之一怒之下杀害了原配夫人董玉珍，随后两人将尸体肢解放进箱子里，然后暂时存放在外国女人家，打算把箱子运到德国，他们以为这样人们就永远找不到董玉珍了，没想到却被一只猫发现了秘密。最终李允之和施美丽双双入狱，但是因为李允之家里很有钱，他们花钱上下打点，所以两人在监狱中依然过得十分滋润。直到1951年，新中国在翻查民国旧案时，才将二人改判死刑并执行枪决。好了，今天的案件就讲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